大明湖在哪里？大明湖位于山东省济南市历下区旧城区北部，是济南市三大历史名城之一。大明湖在唐朝称莲子湖，北宋称西湖、北湖，金代史称大明湖。历代文人前来凭吊吟咏，唐代以后的历代诗人都留下了著名的诗篇。大明湖湖水面积46公顷，水深平均2到3米，由济南众多泉水汇流而成，湖底为不透水的火成岩，泉水不能下泄，再加上河里的排水系统，便形成了淫雨不涨、久旱不涸的特点。湖泊渔业发达，主要鱼类养殖品种有鲤鱼、鲫鱼、草鱼、鲢鱼、鳙鱼等，物产丰富。大明湖蒲菜是济南的特产水生菜，菜味清鲜，菜白质嫩。大明湖历史悠久，纪念古人政绩、行踪的建筑以及自然景观众多，诸如历下亭、铁公祠、小沧浪、北极阁、南风祠、霞园、稼轩祠等。